欢迎继续收看《上关心地方的云林新闻》。云林县是市地大县，市地的数量大约有150万只，占全国27%。就卖了知名市地业者在卤肉饭店正式开幕时，现场提供超过200份的卤肉饭和贡丸汤，和乡亲试吃。所使用的猪肉拢是在地生产，嘛拢有通过产销履历认证，希望让在地乡亲安全又够好食的猪肉来食用。云林县是市地大县，市地大约都有150万只。今仔日是卖了知名市地业者卤肉饭店开幕，现场提供予在地乡亲超过200份的卤肉饭试吃。云林县长张丽生嘛来到现场支持在地生产的肉品。啊，咱云林县是一个用地大县吼，咱每一年吼有150万头的这个啊地啦吼，咱占全国27%。啊，大船为咱的畜牧业啦吼，啊到加工业啦吼，到今嘛吼啊开做吼咱的大船饭店吼。牧场到餐桌了哈，这哈啊，上届新鲜美味可靠啊，减少整个运输了哈啊，尤其是在地生产啊，咱特别哈要来支持啊，咱在地这个肉品了哈。业者表示，昨日前市地业者就开始有做生产努力，所以对品质真有信心，卖提供在地所生产的肉品给消费者。我十几年前市地就做迄个生产履历啊，这个生产履历咧，就是每一只猪啊，拢有这个身份证。所以今天咧，我过来开这间大全烹店，就是要让消费者咧会当用到迄个新鲜啊、迄个安全、卫生、健康的这个猪肉，这个云林良品啊，这个食材啊来咧供应我跩消费者。现场试吃的民众也表示，试吃都食出新鲜的感觉，真合在地人的胃口。试吃现场会当讲是非常的老根，好吃，很好吃，它很新鲜。然后味道很棒，比一般的卤肉饭来得好。大家有空可以来这边买。哎，大船饭店好食，我也开口拢咱本土的开口，哎，古早味的开口，哎，好食。今年年初因为疫情冲击，猪肉价钱跌到平均每公斤59块，比生产成本每公斤60块至65块更加低。即马猪肉价钱大大回稳，平均每公斤大约有73块。政府也呼吁民众多多选买云林在地优质猪肉，品质较有保障。记者陈贵主采访报道。